我就是躺在水里面三天，我也觉得你这么白。我真的不开玩笑，我算白的了，你怎么这么白？白的不可，你白到脸上从左边眼睛下面那个痣都很明显哦。我从来没见过这么白的女生。哎，你现在在哪里呀？哦，不用高兴了，你跟刚刚那个大叔一样的位置，都不怎么样。Nice to meet you 啊，请问下面有没有下雨啊？哦，今天还没有下雨啊。哦，这个位置个头啊。不是听说今天要下雨的吗？哦，太好了，祝你们今天都不要下雨。哎，不对，旁边那个小姑娘怎么是刚刚认识的呢？哎，再拉大一点。哎，怎么是个大叔了呢？哎，等一下，大叔，这里都是你家人啊，你不要搞我。哎，这个，我这个摄影师也太偷懒了吧。我说你换一个，直接换旁边，再换一个旁边，换一个，换一个。哎，摄影师见鬼了，这么多朋友你就拍这两个，非定这两个做拍。很高兴见到你们哦，谢谢你哦，姑娘。哦，你肯定不认识旁边两位大叔对吧？那个小孩你不认识吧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你们互相看一眼就认识了，三分一互看。不好意思，好喜欢啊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小红书。